我是中国公民，北京市民，北京市东城区居民司马南，跟大家说愁人的事儿。没什么比这更愁人的事儿，生孩子少啊。2022年年末，全国人口比上年末减少了85万，愁不愁？刚刚看到消息，国外的一些人口学家认为，现在印度的总人口已经超过中国了。你说愁人不愁人？还有什么事儿比这个更愁人呢？昨天国家统计局发布全国经济数据，去年的。说2022年末全国的人口啊是14亿1175万人，比上年末减少85万人，人口不增加反而减少，减少小100万。具体数字呢，全年出生人口是956万人，人口出生率呢是6.77%，人口死亡这一年死了1041万人，死亡率是7.37%。结论，人口自然增长率为-0.6%。从性别构成看，男性人口呢是7亿多，女性人口呢6.8亿多，人口性别比例是104.69%。女性100的话呢，男的多出来几个。还有一些数字，这些数字都不是很重要了。但是我刚才念这几个数的时候，我心里就忽悠忽悠的。出生率这么低啊，出生人口这么少啊，死亡率一年死1041万人。这个事儿怎么看？有人说人少了不是很好吗？美国人才3亿多人啊，欧洲也没多少啊，人家不是比咱富裕吗？哎，这话不能这么说呀，你知道吗？咱们国家的人口问题严重啊，出生下降来得太早，而且这幅度特别剧烈，我们人口结构是一种扭曲状态，而且这状态它是一种趋势，基本是不可逆转的。人口学家甚至说2023年我们现在进入这个时期啊，叫剧痛期。这剧痛期呢，每年劳动力将减少1000万。这什么概念呢？就是说每年呀，满60岁退休的人口比步入15岁劳动年龄的人口多了500万到1000万。再说直白点，每年交税的人少了500万到1000万，但领养老金的人多了1000多万。就是说年轻人少了，老年人多了。这什么概念？那天这个我跟一个人口学家对话的时候，他说了一个数字，我印象是依照我们目前的出生率啊，到2050年左右，如果那个时候的预期寿命是85岁，60岁以上的人在2050年的时候会达到小6亿人，是目前的2倍到3倍。那就意味着中国每个工作的人对应着一个拿养老金的人，也就是说全国平均抚养从 3.0 降到 1.0 的水平。出生率下降和老龄化加剧情况是同时叠加震荡。大家想一想，将近6亿的老年人口，光是疾病啊，重病高发人群，医院会怎么样？会不会人满为患呢？医生护士会不会不足啊？政府提供的大病医疗保险有没有可能崩溃啊？当然我们这是从消极的一面看，我们相信呢政府的执政能力，相信我们的学者专家有水平有能力，然后呢改变这个。也有人说劳动力减少可以用机器人替代。哎，这事儿怎么说呢？从积极的角度来说，一个国家是不是强大很大程度上取决于创新。但是大家想过没有啊，创新也取决于社会活力啊，活力来自于年轻人啊。今天硅谷的独角兽企业很多都是20来岁年轻人创立的。我们少子化和老龄化一并俱来，是建立在中国未富先老基础之上，中国未富先少的基础之上。我不是想传递负面情绪，但是这则消息呢是重重的敲了一个警钟。过去的时候我们这个年龄的人都知道
说人多议论多热气高干劲儿大。在共产党的领导下，只要有了人，什么人间奇迹都可以创造出来。但是后来面对着这个1949年之后的婴儿的出生的高潮，我们那个时候粮食不过关呀，我们的化肥不行啊，我们的种子不行啊，我们那个时候完全靠农家肥啊，靠原始的自然的耕作，原始条件的农业，我们没有办法解决那么多人吃饭问题，所以计划生育变成了一个重中之重。后来我们就生孩子减少了，但是没想到这种方式延续下去，在一个合适的时间拐点，我们呢错过了那个机会，于是导致了今天这个局面。事后诸葛亮谁都会当，咱们什么都不懂，但是我们懂得看到现在孩子少了，哪家有个孩子都稀罕巴叉的，我们胡同里都是老头老太太，尤其我们开会，尤其我们居委会中心理论组开会，全都是，我都算年轻的，都七老八十的老同志，很好，党性原则很强啊，政治水平很高啊，但毕竟老了，孩子少，老人多，这种情况之下，也是我们百年未有之变局的一个非常具体的方面。怎么来解决这个问题？听您的评论，赶紧收看，再见。